你好，那个问一下，这个我昨天玩霍格华兹啊，他说我那个容量不够，他没办法更新没办法玩。跟你说一下，因为它这个游戏啊，它需要的更新档蛮大，大概要30G，怕有时候原本就有就不够。所以我要买记忆卡。对啊，这边有原厂的，有造型，也有这个3D4的都可以用。价钱都一样吗？价钱的话，原厂会稍微高一点点。那以新手玩家来讲的话，基本上买1285256就可以了。那个怎么装啊？怎么装吗？这台主机是你的嘛？这边打开，可以装在这个小凹槽 Micro SD 这边，就装进去就可以。对，直接装进去就可以直接用。它需要什么格式化之类的吗？它会自己重开机，你再重开机就好。这么简单啊？对啊，1杀机用。好，那我买1张用好了。好的。